兄弟们啊，从湖北回到湖南了。湖北那边的比赛呢，要到这个月底决赛才开始，不着急。我们先在湖南啊钓一钓鱼。这条河道啊，是我新找的一条河道，这边钓鱼人还比较多。刚刚看了半天啊，我觉得这个钓位很不错，坐高一点，抛竿的舒服一点。这个地方第一次来啊，也不太了解这边的鱼情。我刚刚看了一下这边的钓友都没上鱼，也不知道有什么鱼钓。首先啊，这个线组啊不要用太大，用的是1.5配1.0，先钓一钓小鱼，保持不空军就行。鱼竿啊，用了一只钓鱼王的气面霸王汉 S。先测一下这个钓位的水深啊。我靠，这有点浅啊，漂的还没立起来，这估计可能就米把来深的样子。60，水深大概就在1.5米左右，差不多吧。这个钓点啊，一看就是一个老钓点。像这种老钓点，我们尽量都不要去打重窝，因为老钓点一般的情况下鱼它比较滑，你窝打的越多啊，它光吃窝料不吃饵料，所以的话我们用这个窝料少打一点，然后呢有鱼口我们再边钓边把这个窝料把它捏在铅坠上面捏紧，带出去，精准打窝，走点。打窝的时候不要抛满竿，7分竿的样子就可以了。抽掉。这个窝料的特性啊，就是发窝比较快，再加上里面有一些发酵的麦子，还有一些酒米，留鱼效果也非常好。捏个3小头就够了啊。今天这个饵料啊，用到地狱猫的新香，各一半。这个饵料还有昆虫蛋白，野钓啊几乎是没有毛病的。然后啊，最关键的来了，就是刚才打窝的这个窝料啊，加10%进去，做到啊饵中有窝，这样你窝料诱饵每一条鱼，它的警惕性更加低，适口性更加的好。麦子啊不要加进去，会影响辣的状态。大哥，这个地方开个饵啊。其实啊，野钓这样的小鱼量的小料，还不如加这个窝料来得更实在一点。现在钓了几条了？哦，现在没口了。没口啊？刚来的时候还钓了几条。是钓的小青烧啊？啊，没有鲫鱼吗？鲫鱼没钓到，钓了个小鳊鱼，几个小青烧。我来试一试，我在这个地方我也是第一次来。今天这个浮标调了个4目，然后钓个算4目。我刚刚打听了一下，今天我估计啊，可能就只能钓到小鱼了，这里没什么大鱼，很少，看运气吧。来，前期抽出频率啊。来了，就是这种小鱼，他们也是钓的这玩意，先放里面啊。首先说还没有空军，是吧？兄弟们，钓了2-3个小时就钓了小白条，这边钓鱼也没收了。我觉得这个地方应该是没来对，我们吃点中饭啊，然后换个地方再试一下。兄弟们啊，重新又换了个地方，这个地方啊条件比较艰苦一点，打钓台打到中间。今天没有口，最大的原因啊还是天气问题。我刚刚来的时候啊，下了好大一阵雨，天气比较闷热。那个地方我一定要再去一下，因为那个地方钓鱼的人那么多，肯定是有鱼钓的。哎，还剩一点散炮啊，把它抽下去。刚刚下完雨，这个水啊比较浑浊，不知道有没有口。今天千万别打2个龟了，一天打2个龟就丢人。只要钓一条啊，钓一条就不算空军。抽个几个散炮下去。这个饵料剩的也不多了，拉2个饵球，不求爆获啊，只求开张，走你！来了，哈哈，没空军了啊！换一个地啊，还是好一点，最起码中了一条鱼了。让我过了一下手瘾啊，应该是个鲤鱼。黑漂，哎呦，线不是很大啊，1.0直线，哎呦，千万别跑了啊！啊，没力气了吧？来吧，我要下水，这我还要下水，哎呦，哎呦，哎，这钓个鱼多艰难，你看。
把你搞到前头来。哟！鱼有浅滩被我戏，不小。哎呀，兄弟们啊，今天还是没有空军啊！如果说一天打2个龟，这就不好玩了。展示一下啊，还可以，2斤多一点，还有点料，还有点散炮啊，抓紧时间，看还能不能搞一条。这里的水比较浅啊，重鲤鱼以后呢，记得补竿散炮。刚下过一阵雨，这个河道呢也有点走水，这个拉饵啊，拉一下，然后再搓一下，尽量的不要去直接搓饵，直接搓饵的话，它的入口性比较差。还有时间啊，看能不能再搞一条，走你！我中鱼了！我去，中鱼了！我等一下，我中鱼了！我现在在那个大同湖。大同湖啊！哎，送了个条鲤鱼，还可以。哦，这鲤鱼好漂亮，哟，好漂亮！不着急，溜饭再说。好，哎，慢慢切上来啊！哟！超稳给我，超稳！哎呀，还可以啊。2斤差不多啊。来了，我发现啊，这个水还是稍微浅了一点。这一条鱼啊，好久来一口。哎呦，这个小鲤鱼不大，它的力气还挺大哦。小鲤鱼，来吧！哎呀，这又要下来。哎呀，这钓个鱼太难了。哎呦！过来！冲过去！好了，这个鱼蹦到哪里去了？在这里，也有1斤多了。来吧！好了，兄弟们，时间也不早了，你看两边的钓鱼啊也走得差不多了，我们也早点撤吧。虽然说今天只钓了2条鱼啊，还是挺开心的，因为上午打了个龟，下午的话把那个本给搬回来了。来，好了，兄弟们，下次见。